者是朱艳颖，掌声有请。朱艳颖呢是马来西亚同乡会的会长啊，刚才也是我们的颁奖嘉宾。那现在我们要听朱艳颖为我们带来一首美丽的歌曲《月朦胧鸟朦胧》，谢谢。大家晚上好，我是今天晚上的协办单位，我也是吕坤老师的学生，唱得好是吕坤老师的功劳，唱得不好也是吕坤老师的功劳。